春天来了，作者笔下湖南的春是怎么样的？今天让我们一起来品味沈从文的春。两人一路笑着走下那个斜坡，就到了花园。天气已经将近四月了，一堆接连而来的晴天中间隔着几次小雨，把园中各样树木皆重新装扮过了，各样花草都仿佛正努力从地下拔起，在温暖日头下守着本分，静静地立着，尽那只谁也看不见的手来铺排，按照秩序发叶开花。沿了一片草地，两行枝干瘦瘦的海棠，银色的枝子上缀满了小小的花苞，娇怯怯的，好像在那里等候着天的吩咐。颜色似乎是从无数女孩子的脸上、嘴上割下的颜色。天空的白云在微风中缓缓地移动，推着、挤着，搬出的空处显得深蓝如海，却从无一种海会那么深，又那么平。把云挪移的小风同时还轻轻地摇动到一切较高较柔弱的树枝，这风吹到人身上时，便使人感到一种轻快，一份微倦，一点惆怅，仿佛是一只祖母的手或母亲的手温柔地摸着脸庞，抚着头发，拉着衣角，还温柔地送来各样花朵的香味、草木叶子的香味以及新鲜泥土的香味。是不是很有画面感？春光正好，一起去享受阳光吧。我是向伟，下次继续为您读书。